我能不能问题，如果太愚蠢太低估我的天分，我不需要跟风，不需要认真，这一类复制提升，锁定的目标只有一种，确认相信自己才是必要抉择，在一边害怕发冷，还倒不如对未来直接提问，我的名字认不认得，哦、oh, 听好了，我的风格被人造成，我的信念就是张望盘，能次突破重围，跨越障碍，就喜欢硬碰硬，遗憾循环，挑战各种意外、yeah。自信早就选了美点，不是激起火花，还真的驾驭不来，我是麻烦也是惊叹，在深山外不断蒸发，这种姿态不爱也难，哦、oh, 听好了，我的风格没有标准，哦、oh, 听好了，我的独特被风消磕，软如逆境，但是你却回避，我就是爱给，这时间不点自己，我的坚持像浪花在雪一上，宇宙在心底自在的运行，打破所有封闭，别想做。